这几工放3工，有转来外头厝，嘛有甲阿姊开讲。虽讲阿姊无主动我讲台语，毋过阿姊有缘是甲我讲华语。即摆嘛是看开啊，就是讲我若有一摆昨暗的时阵，甲阿姊开讲，阿姊问讲最近我过甲安怎？我就想讲最近骹无甲翁冤家，无即种困扰。上大的困扰当然就是讲，若我伫外口讲台语的时，别人的回应有可能会讲请讲中文。对我来讲，即个意思就是我讲啊并无够好。我若讲啊诚好，我就袂去讲，我就袂要伊别人讲即句话。若对方讲即句话，我感觉足无爽快的原因，当然就是我想讲，我都遐拍拼伫学啊，哪会无法度讲甲比别人搁较好，也无嘛莫比别人搁较差。我就伫欣赏阿姊啊，阿姊也无特别学，伊讲伊的耳孔拢有拍开，伊嘛讲伊的目色诚好。伊足济讲即摆生活过甲袂歹，甲大家官感情好，甲翁感情好，甲家己的查某囝嘛是感情诚好，拢是伊有去努力过，有去目睭跳开，目色好。若语言方面呢，台语方面，伊就是耳孔有拍互开，自细汉就诚会讲。虽讲是无啥物台语开口，毋过就是足顺的，足济词伊嘛拢会晓。袂亲像一直讲华语的人，若华语用甲足惯势的人，有足济词是拢袂晓讲。毋过阮阿姊啊，台语词嘛诚济。无共款的所在是讲，阿姊毋是这吹沙某语即个科仔内底的人，嘛毋是讲公共电视的观众，伊就是一般会去看中国的节目，阁有华语节目的普通人，只是讲身躯边有一寡台语的对象，讲台语、听台语的对象，而且耳孔嘛有拍开，拢记会牢。拢袂讲甲音拢走音去，拢偏差，较袂重担遐大。毋过伊嘛甲一般人共款，就认为讲无需要讲台语，就是看到老大人，有岁人、济岁人，较需要讲台语。伊阁会特别用华语甲人讲话，认为讲，你爱看场合啦。有一寡所在，有可能少年仔较济，店员嘛是少年仔，就是迄种较现代化的即种店头仔。你若拄着即所在，当然你着爱用华语来讲啊。若台语有可能就是市场，即种拢足惯势讲台语的所在。毋过我认为即种看法，就是咱即摆现处时社会限制，变讲，讲台语拢是做特别的场合，做特别的对象。虽讲会晓讲，就认为无啥物问题。毋过变做讲，
愈讲机会愈少，因为这传统的所在会消失去，本地会讲台语的所在，嘛会突然间改讲华语，大家嘛感觉足自然。这就是一个陷阱，一步一步，互台语消失去，嘛是互人无发现，嘛无人有感觉，就讲足自然呢。我是甲济伙人较会讲台语啊，济伙人若过往去，当然我就无地讲台语，这嘛无啥物这嘛无啥物需要犹豫的所在。毋过呢，我即摆的心情就是会定定受到阿姊的影响。我有怨到讲，阿姊哪会耳孔比我较厉害，而且可能目色嘛比我搁较好。虽然我即摆较无讲怨到讲因翁哪会拢是足成功的人。甲烂青地下骹手人，有志食，搁读博士，拢是大家请伊入去读，毋免考试，就是未来足成功的人士，嘛有社会声望。我即摆是袂去欣赏即种社会成就，我会认为讲这是即个人的。人生的体验，伊灵魂来到地球，伊选择的一种体验。每一人体验无共款，无啥物人较悬，啥物人较低问题。毋过我对讲，为啥物有的人做即件代志，就轻松自在。有的人就是做较艰苦济寡，我是阁有甲即个好甲歹，即两个对立的观念，放伫我头壳内底，无法度去甲即个所把，即个别壳别手的想法，甲伊透开，犹原是安尼。毋过我昨昏就是伫 Clubhouse 常常看着讲有人伫开房间，伫开白话字袂需要读册会的感觉，伊就是看白话字的一本册，伊就豆豆仔念。毋过咧，就是去迄房间的人阁足少的。毋过对我来讲，真好呢！我会使去练白话字啊，是符合我的需要，嘛拄啊好，就是昨无边仔翁无伫边仔，我就较自在，想要做啥就做啥。我就想的换一个看法，就是讲有的人虽讲伊台语讲啊真好。毋过嘛是一个陷阱，安怎讲呢？因为伊讲我讲台语无问题，若讲较现代化的台语，袂需要面册、美种业，伊就无需要去学，伊会认为讲，就是讲华语就好，阁会做要伊讲，你哪会讲面册，无人听有。这就现处是社会上的问题。就是一个人开喙讲台语，大家就意见了了。伊若换做华语，就啥物人无欠啥物人，拢做公平。无人会讲我的华语比你较好，我甲你掠包。华语无即种代志。毋过台语变做讲。会讲去讨论讲，该用华语讲台语，你就莫用台语，这足奇怪的物件。毋过拢变做讲，你台语无法度好好啊讲，拢会拍断，大家拢开始甲你
甲你掠包，讲你爱讲华语，即句话无人讲台语，就变做诚侪人会认为讲用台语讲，拢会冤家路窄，而且大家做侪意见。啊无我着用华语讲，上无问题。而且要讲啥嘛是上紧去表达。我想想我莫限你迄个限制，就是好甲歹，正确甲无正确吼。我应该是爱需要去换一个想法，换一个想法就是讲，这都袂需要讲同性恋即件代志。有人嘛会想讲，这毋是掠价，你若异性若是异性的人一个查甫的甲一个查甫的去谈恋爱去结婚，这伫法律上拢有保障大家嘛感觉足自然。你讲生囝要贷款啊，甲父母解释拢无问题啊。安怎若看到讲有诶同性恋为着要生囝，开足侪钱去外国，结果佫惊讲即个法律上有一寡问题，无法度家己亲生诶骨肉变做家己亲生诶，爱用领养，领养佫惊摕人抢走去，人可能嘛会想讲这毋是食饱换腰布，这都袂需要讲华语就好啊，逐个拢无问题，足自然，逐个拢听有。你若用台语去讲，这就是食饱换腰啊。毋过为安怎，逐个犹原会坚持讲袂当为着讲逐个会当接受较主流我着去争做一个查甫甲一个查甫的即种恋爱。为怎样我爱坚持做家己想要做的恋情，也是讲坚持家己使用台语来对外讲话就算讲啊无啥好势，这就若亲像讲，有诶同性恋是即个型啊外表足好看，足少年款有时阵同性恋的裤仔内底嘛是足重外表诶。有诶人就是即种诚好诶外表，伊若去做同性恋当然诚好。毋过有诶人就可能伊诶外表都毋是会足受欢迎诶，毋过伊犹原是坚持，袂讲我安尼无行情，嘛无少年，佫较无行情嘛毋是啥物1号诶，嘛毋是讲足侪模诶型因为听讲伫咧同性恋诶裤仔内底，就是爱做像查甫款诶较会受欢迎。若讲有即种查甫款诶，大家就讲着零号，着看你无佫会讲夭寿咧足想要，就是伫咧裤仔内底，同性恋嘛会歧视一寡较查某模样诶对象这其实嘛足好讲诶，就若亲像讲会晓讲台语诶人讲较诚好诶人，嘛是歧视讲你外厝你加讲台语，对逐个拢讲台语，嘛会著歧视。这是共款诶想法。人性就是遐奇妙，遐奥妙袂因为讲今仔日我是讲台语诶人，我就会当体谅讲有诶人想要加讲台语，希望加减会当使用台语，互伊活起来。
实际上就是一种希望即个台语活起来的心情。毋是做一个就是做一个要家己带去棺材内底，变讲足秘密的一个私底下较使用的一个语言啊，就是希望伊会当公开，会当替人看着。毋过，就拄仔好，我着台语讲啊较客，无遐好。毋过，我应该爱配合我家己的精神，就是我无即种条件，毋过我有坚持。有诶人足适合去到处讲台语，拢无问题。台语本地着讲较好，诚好听。大家听伊讲台语嘛，袂讲出喙家己做动。毋过，颠倒伊着开始讲华语啊，这着是足神奇诶代志。我着爱跳脱，跳脱即种台语讲较好，较会当讲，较会当使用，较会使互华语互台语活，会当做活诶。伫咧社会上，有即种生存诶即种现象，互台语活起来。咱着认为讲，敢若有台语好诶人，较有资格做即项代志。这必须着是讲，爱做一个同性恋，伊着是爱外表诶条件，是同性恋介意诶，足抢星诶，有可能着是做做样做要安怎讲？着是爱做有一个汉草诚好，有足侪男性的即种男性的款，就变做讲咱的头壳内底着是遐奇怪，希望替人接纳，毋过家己阁无接纳别人，是安尼无毋对啊！就是台语诚好诶人，颠倒无想要看别人、听别人讲台语，认为讲你这是就是做严格，颠倒讲无体谅，做严格诶，做苛刻诶，做酷诶，这着是人性毋过我爱做诶代志，毋是伫遐怨叹，毋是伫遐讲对阿姊发脾气，讲我想要你甲我安慰，讲我台语嘛讲啊袂歹，而且甲我支持，就是对我讲台语，实际上着毋免去勉强即项代志。为安怎？这着是精神两个字。为安怎讲精神？精神的意思就是讲，若即马看到俄罗斯甲乌克兰要相战，足侪台湾人嘛想着讲害啊，阮有可能嘛爱下跳中国来甲阮拍，安尼咱着爱去做阵啊，咱着爱去相战。即个时阵，若有人就是足惊吓诶，嘛毋敢讲出讲不要紧，我着去战，我死嘛不要紧啊，为着保卫台湾。我发现足侪人袂去安尼讲，伊会去口说啥物人林冲组，若讲伊要保卫台湾，就有人会口说讲你家己去做兵，你做做你较来讨论。伊就毋免，伊敢若需要口说别人就好，伊无需要讲家己。毋过精神就是讲，我愿意，就算讲这有风险，
这有可能保命，这嘛有可能讲无好康的，拢歹康的。毋过我愿意做，我定定守护着精神两个字，就若亲像讲，香港有一寡艺人，伊嘛愿意讲，伊为着香港人，伊是徛伫香港迄边。这是袂当的。现此时，这中国的社会，做一个香港人，敢若会当讲我是中国人，我袂当讲香港加油。这是足扭曲的一件代志。毋过因为真世拢是就是即马即个世界的风气啊，即个世面即世面就是安尼嘛是敢若会当吞入巴肚内底。毋过咧，若有一寡艺人何韵诗、黄晓明，伊愿意徛出来，讲我为着香港，香港加油，伊愿意安尼讲，这就是精神。讲出来当然拢是歹康了了，而且嘛有人会口说，一定是口说比支持搁较济。为安怎咧？因为即个风气，即个风啊，即马是吹中国风，变做讲想要支持何韵诗、黄晓明的人，拢爱偷偷啊心底内底替因加油。毋过搁较侪人有可能就开始口说啊，讲一寡足歹听的话。毋过精神就是安尼，就是你做即项代志真歹康，嘛看着足侪人无做，搁出一支喙，搁会当讲足得意的，就若亲像讲林冲做共款，就足侪人嘛毋免表态讲伊要为着台湾去出战。毋过会当出一支喙，口说林冲做无做兵，变做讲，当然你会想讲，我嘛想要做即种人啊，出一支喙就好啊。毋过即种人有好康，煞无精神。我若想要伫灵魂的世界、心灵的世界，我应该爱搁较重视一寡无形的物件，毋是讲像物质世界。物质世界是啥？就是好歹，好处无好处，好康歹康，搁有一个关系，即个人较悬，即个人较低，即个人较有成就，迄个人无，就是一个两元对立的一个物质的世界。我需要去超脱，我想讲，我的上去当然是去家己，就是想去讲，哪会我开喙讲台语的时阵，有的人就想拢无想，就请你使用中文，请讲中文，因为我希望讲，我有落苦心，我的台语会讲较诚好。毋过虽讲我讲台语有可能阁无遐顺，毋过伫台文方面，台罗拼音阁有白话字，我即马有较有进步。我对这，就是讲我其他所在有进步。若讲台语的部分，有可能阁无进步遐紧。毋过这嘛是早晚的代志，早晚会讲啊足顺。为安怎咧？我无放弃，当然就会哪进步。我就爱想讲，我早晚会讲啊足顺的，
毋过即马我会使看着家己的精神，我无放弃。若讲有一个人，伊伫爸母的公司，逐工咱就是我为伊熟悉迄个大小姐，千金大小姐。爸母家己的厝拢穿好啊，装潢，嘛家己，嘛家己处理好啊。伊伫咧公司上班，当然大家嘛会家己尊重。伊是头家仔囝，大家嘛想讲有一工伊会接班，而且伊本底嘛有才调的人啦，嘛毋是讲线型的吼。毋过伊若坚持讲伫阿爸的公司上班，阿母的公司上班，咱就袂用坚持两个字。坚持两个字，当然就是囥伫对家己足不利的状况下，较有坚持。我若讲即马，虽然讲台语讲啊较无好势，即个社会拄啊好，对台语嘛足无友善，是安尼的条件，较有法度产生即种坚持，需要坚持。就亲像讲台湾即马佚有创造一种需要抵抗，需要勇敢勇敢作战，即种状况。毋过中国人就无即种条件，中国人无人会甲伊战嘛，是大家惊中国来战。中国人就无即种条件讲，我要抵抗。抵抗两个字，毋是讲大家拢会当拄着的。为国家伫抵抗，为土地伫抵抗，有时阵真正毋是讲拢拄会着。这就袂需要讲咱看册内底，有一寡剧情，咱看是看，毋过咱保底骹拄会着。这就是讲，我即马拄着的，互我感觉足实际的，想讲足无有，要安怎讲，就是互我足气的。毋过我嘛想想的，就是即种条件，有即种条件，较有即种精神，需要一种精神。英国人就无需要香港精神，英国人嘛无需要讲英国加油，就是最有勇气的一件代志。即马香港的时代的革命，变讲这电影纪录片，变做讲你若入去看，就是一种精神。毋过其他的片无即种效力。你看一出，美国人迄个一个足好看的戏，你无需要伫面册去讲，因为内底无精神啊。有时阵创作精神这两个字是有条件的，需要天公伯安排。虽然讲我是一个真做一个足普通的人，毋过我嘛有精神，而且即个精神嘛是有特别条件才会出现。我需要去用身心灵的角度去看，毋是用物质世界讲，即个人无认同我讲台语，我足气的。好，我即马爱甲台语练好好，讲啊好甲互伊无话讲。
这都无啥物精神的力量，嘛无啥物骄傲伫内底，就变做一个人有可能伊去讲英文，外国人听无，伊去着，伊就开时间逐工练，有一工英文讲啊下叫，外国人拢听有，就是即种简单的会当做这英文补习班广告的一个代志尔，内底无啥物精神。为安怎无精神呢？因为大家拢知影讲英文就无啥物艰辛啊。你若甲英文讲啊诚好，因为英文是全球强势语言，讲啊好是有好处的，无啥物精神伫内底。就若亲像讲，即摆香港人若支持中国，这内底嘛无精神伫内底啊。大家嘛知，你若甲中国去抱，香港人若去抱中国，甲伊就是安尼抱塔塔，对中国抱塔塔，就是西瓜我大边尔，这哪有啥啦？我应该毋是学身心灵学遐久的人，不应该阁定用即种不伫世界社会主流的思考去想即寡代志。我会当去想，好好想讲，我若讲伫外口讲台语，这是有精神伫内底。因为大家拢袂安尼做，一般人拢是讲华语上好啊，大家拢无话讲，你嘛毋免困扰，你嘛毋免惊讲啥物人听无，啥物人甲你呛声，啥物人无欢喜，无就是造成误会啊。这当然就是无啥物精神可言，就是一般人拢会做，无觉醒，无啥物意识，迄种想法就是对这社会主流，对因安尼行。想想的一件代志，拢分做两面，拢是多面的，有好嘛有歹，无绝对的好处，嘛无绝对的歹处。甲话题讲来，阮阿姊，伊当然优点就是讲做到看白色，变做伊是诚主流的一个人。这社会是安怎想？伊拢是摆较诚头前。无论是工课啊、家庭啊、有生囝啊，等等，佫诚爱趁钱，趁钱嘛足简单的。毋过，这都是伫社会上的排名，足头前的。毋过，就是讲，这就是顺着这个社会这个这社会的这个，就是趋势就是对这社会趋势安尼行，而且有可能有一寡撇步，互伊行甲搁较好。阮阿姊拢会想讲，莫讲做有个性，迄个性无好，就是好好想较实际，较实际的即种想法，毋免讲足气的，毋免有一寡情绪伫内底，嘛毋免讲足固执的，就是有白色，有
久啊，就有即种技巧，知影讲要安怎安踏实大，安踏实大，要安怎甲翁做好落的，毋过这就变做讲，这无啥。毋过我去牺牲一个无啥的物件，意思就是讲，若大家对这社会趋势，对这社会主要的意识去行，就是对阵，拢是对别人对阵。安尼我颠倒去牺牲，若对着阵，当然就是一切看起来拢是做主流，而且好处嘛诚济。我就想到一个例，就是讲我的朋友讲，伊早伫一个部门，发现讲即个部门诚济人拢对这主管去学习，拢是食毋免钱的，有厂商付钱的饭，拢趁毋是趁啊优势势的，毋过拢有趁甲做趁一顿饭啊，趁小变做讲有的人就是对这主管有食阁有掠。虽梦讲伊嘛知影讲，这主管伫学袂补，毋过伊若是对着主管，阁有一寡好处，而且主管嘛对伊会诚好，伫工课上，就做有保障。毋过我朋友就无，伊就讲恁去做恁的，毋过我不爱对恁做，我嘛袂甲恁检举。毋过做者迄个部门的人，就甲伊拜托，叫伊去拜土地公，就是去负责去做这个甲土地公，甲伊清气秀，去拜拜，拢做一寡无重要的工课。尾仔这主管去互公司发现讲，学诚济钱，阁甲阮公司害着阮公司新的办公大楼消防嘛无好，这嘛无好，遐嘛无好，变讲即个主管做低调的，就离开公司。毋过这对这主管的人，嘛无代志，因为公司是做低调，不爱互外口的人知影，叫主管家己离开。迄时阵对这主管，共款去学习的人，即马嘛做好，阁做主管啊。咱用一时的目睭去看，咱用咱即摆目睭去看，当然就会做毋冤。就讲我即个朋友不爱对人去做一寡乌西，甲公司卡油的代志。毋过伊做的代志是对的。毋过对主管做一寡卡油公司的人，即马拢做官，拢做主管啊。毋过这就是安尼啊。当然，你若讲要对着阵，你的好处就足明显的。袂讲每工拢足歹运，拄着无好的代志，有可能就是比别人物质的条件搁较好，成就搁较悬，互足侪人欣赏。毋过，搁安怎讲，这就是物质世界会使互迄个人的，物质世界会使互伊的。毋过，伫心灵、伫精神的世界，就无法度互迄个对着阵的人共款
好诶精神。只是讲即摆人拢看着物质世界，伊目睭诶重点拢看伫遐。我嘛是安尼，我昨昏较会讲，就是讲话足咸诶，心内足受伤诶，想讲这阿姊啊，都伫物质世界，拢比我搁较好，而且搁对着阵，拢是做主流。主流诶好处就是大家会认同，都袂讲一个对着社会主流诶人，大家就袂去口说啊。我迄时阵就想讲，哪会遐无公平？迄个时阵我想要争，想要相争讲伫物质世界诶好处。我袂记了讲，应该为心灵诶世界，这是无共款诶世界。我就无甲我目睭诶重点放伫心灵诶世界。我会受着讲时间限制诶限制，搁有讲咱诶身躯诶外表诶限制。这意思就是讲，阮阿姊就会讲咱两个人年岁拢要半年过半百，拢会去强调讲即个年岁。咱有完成啥物代志？毋过完成诶代志嘛是甲社会主流有关系，物质世界主流。若亲像讲，有成就，工课成就，有生囝，这嘛是主流物质世界诶成就。搁有钱、存款，有厝、有资产，过来就是讲，身材顾甲诚好，因为若伊诶重点放伫物质世界，就会相信时间，就袂认为讲时间是一个错觉尔尔，嘛会重视讲外表，讲身材。就是爱诚好，就会相信讲即个社会讲的讲，爱定定运动，定定动，安尼较会讲肌肉袂流失去。这想法就会足自然，入去即个伫物质世界，诚舒适物质世界诚有才调的人，当然嘛会相信。物质世界的一寡迷失，我相信是安尼。既然我知影讲物质世界只是讲咱人甲灵魂世界的一部分尔，毋是完全的，我就应该讲跳脱，搁爱珍惜讲心灵世界。精神世界，看重讲，伫精神世界内底，一个台语讲啊无好势的人，愿意用台语讲，讲替人嫌，毋过犹原无放弃，这就是精神。我就会去看重即种物件，毋是看重物质。社会主流的即个世界讲，你着爱莫互造成别人困扰，你就是爱有效率，莫有争吵，若爱练，你就是伫读册会，安尼甲老大人伫厝里，伫厝里安尼讲就好啊，变做是一种表演的。就是做喙料的一个褒义的使用。为什物？为安怎讲
上足脆弱的，因为侪伙人有一天会过往去啊。若讲认为母语，就应该是甲侪伙人讲的，啊，毋是讲即马就判即个母语死刑啊。哦，毋过相信讲对着即个社会主流的人，当然就是等即个社会民意，即个潮流，即个趋势改变了后，伊就会开始搁对着阵，就是袂寂寞的。毋过我嘛无需要去欣赏，毋免去比较。我会使做的代志是，甲我的重点放伫心灵甲精神的世界。莫讲我去做心灵世界的代志，搁用物质世界、社会主流世界的标准去去甲我家己考试，搁甲即种物质世界标准摕来考试家己，安尼就毋对啊。举一个例，有一个人讲，我想要伫厝去学习，无我就想要去心灵小学，去做无共款的教育，毋过尾仔我搁用讲，即个数学搁文，即个中文，即个程度真正足歹呢，甲即个去学校上课的学生比起来，差偌济，结果搁足气的，讲我哪会伫即个无共款教育森林小学，去学的，结果比别人搁较差，这毋是足矛盾的一件代志。就明明讲，就用即个开放，这是启发的教育，结果搁用即个学科拍分数的方式去比较，而且家己搁相信即种标准，相信家己是比别人搁较差的，这真正就是亲像我即摆的状况。希望我会当好好甲家己的想法调整过来，就是安尼。